对话一，考试结束的时间快到了。考试结束的时间快到了，没有答完的同学请快一点。老师，还有几分钟啊？5分钟。老师，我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考试的时间不是从8点到9点半吗？是啊。可是我的表才9点。你的表停了吧？真倒霉，停了，怎么办呢？对不起，时间到了，请大家把考试卷子交给我。一，根据对话内容，选择正确答案。一，这个对话是在什么时候？二，女的的表怎么了？三，考试从几点到几点？